在每个地方都要检查你。You always tell me wait. Hello， 大家好，我小钟啊，我现在是在非洲的厄立特里亚。今天呢，我们要从首都前往它的港口城市马萨瓦，来到了他们当地的车站。这边的秩序都挺好的啊，车还没来，但是大家的行李已经摆好了，在这边排队。旁边这个小哥他是厄立特里亚裔的瑞典人啊 ，Sweden。你看大家都是有序的排队上车啊。差不多在这个车站等了有50分钟了，没有一点动静，感觉大家只是在这里等着，而且感觉这个当地的巴士啊，它也没有一个 timetable， 就是人满了也没用，车没来也没有办法。在这个厄立特里亚旅行啊，真的是特别的困难啊。有了这个旅行许可之后呢，在每个地方都要检查你。Stay here. OK. Thank you. 终于上车了，兄弟们，等了差不多快2个小时吧。我7点多来的，现在已经9点半了，差不多整整的2个小时。就从这个坐车来看啊，就是厄立特里亚的这个资源啊，真的是很有限的。就是很多人要坐车，但只有30%、40%的人可能上到车啊。这个是咱们的车票，车票价格呢是43纳克法，合人民币呢就是21块5毛钱。这个价格算是在厄立特里亚前往马萨拉最便宜的交通工具了。这些是当地人的民房，他们都建在这个山坡坡下。大家看到那些大姐，她们背那个背篓啊，都是去摘这个仙人掌果的。这边还有驼队。到这个山下面之后呢，就有很多穆斯林呢。这个小女孩应该是背的水。现在咱们是快到马萨瓦了，基本上全车人都下完了。一到这个马萨瓦之后就好热呀，我天！这小孩哥说这个是 taxi 哈 ？How much? Nakfa 啊？100个屁，100的。How much? 100。小东在路边找了一个摩托车大哥，我问他多少钱，他不要钱，他带我过去。在这个地方，酒店要入住的话，也是需要这个 permit， 相当于介绍信了。Here， 它这边的房价都是固定的，咱们住的最便宜的一晚650拉克法，就325人民币。咱们现在是去房间看一下，这是我第一次住酒店需要这种介绍信，如果没有的话，你是住不了酒店的。OK，Thank you。哦，居然还有空调啊 ！Thank you。卫生间啊，马桶、镜子、吹风机可以用了。怎么里面还有苍蝇 ？This is key or light? It's okay. This one's all power. Oh, this is power. Yes, this one's light. OK, thank you. 这个房间是最便宜的房间，是325人民币。这个整个厄立特里亚的消费都特别贵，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酒店。都已经长满了这种藤蔓啊，看起来就很颓唐的样子。兄弟们，你们现在看到的就是马萨瓦的老城。就这个马萨瓦呢，是之前意大利殖民时期的一个首都，因为它是靠港口嘛，所以地理位置也特别重要。这个位置呢，也是成为当时厄特和埃塞打了几十年战的一个主战场。小钟身后的这个建筑呢，就是埃塞俄比亚末代皇帝海尔塞拉西在这个厄特的行宫。看来这个厄特人民对于这个埃塞感情很复杂啊。这都是梁啊，钢梁。但是你敢信，就这样走出去，就是很漂亮的这个红海。我估计这个行宫在他们打仗的时候，能搬的东西已经搬完了，剩下都是搬不了的。这个埃塞俄比亚呢，也是一个比较特别的国家，它是全非洲唯一一个没有被殖民过的非洲国家，其他的53个国家都被殖民过，就它没有。你看这个象征他们权力的狮子也倒掉了啊，好多东西都已经不见了，这都一些残骸。时过境迁，物是人非啊。可能很多朋友会问啊，就是这个埃塞俄比亚，他为什么要打这个厄立特里亚，而且打了这么长时间？这就是答案：港口。埃塞俄比亚呢是非洲的一个内陆大国，人口呢是超过1亿的，没有港口呢是他这一辈子最大的遗憾。当这个海尔塞拉西说要取消联邦制，把这个厄特并为他们的省之后，厄特人民坐不住了啊！本来我就是作为你的一个小弟，你现在要让我当你的儿子，那肯定不干。所以举国反抗啊，打了30多年，终于呢也是赢得了独立。所以呢，这就是变成了他的结局了。整个行宫呢其实没有那么奢华哈，这是一个木雕的门啊，
当炮弹落下的时候，这个门就倒下了。如果说它没有被炸毁的话，配上这个风景还是很绝的。这边之前应该是一个那个喷泉，这满墙的弹痕，你可以想象当时那个战斗有多激烈了。现在这已成了这个鸽子的天堂。对一个国家而言，对于人民而言，战争它是没有输赢的，只能是两败俱伤。还是印证了古人的那句老话吧：兴百姓苦，亡百姓苦。现在厄特人民的生活，其实讲真的，条件也比较差啊。非洲国家很多都有自己独特的故事吧，家家有本难念的经。希望本系列的厄立特里亚观众朋友们能喜欢啊！要是没有战争的话，这里可能已经成为了什么旅游胜地啊！整个老城呢，几乎也是荒废了啊，住的人很少，可能很多无家可归的人会住在这里面。在这个地方温度特别高啊，这样一瓶水的话，差不多要20多块钱人民币。这就厄立特里亚，20多块钱，我都是省着喝的。沙拉吗？啊 You working ship? ？Yes, working. Yeah. Tourist. You from where? China. China. Yeah. You working ship? No, work. My friend there. Okay. 哦，这么能喝啊！沙拉，好的。I don't drink, thank you. From China. No, not ship, not ship. 谢谢。Oh, sorry. Okay, it's okay. You sit. No problem. Madam. Okay, enjoy. Thank you. I don't drink. Sorry. Thank you, madam. Bye bye. Enjoy. 刚才那些马达姆太热情了，我感觉他们喝的有点晕乎。这边有很多的酒吧，当地人真的很喜欢喝酒啊。虽然这边有很多穆斯林，但是丝毫不影响。这里面呢就是米奇瓦港了，这里面是进不去的，兄弟们。大家看到那个车子呢，也是属于军车。Salam alaikum， 妈妈，Italian bag，啊 ，OK， 这个老奶奶是住在这里面的。It's okay, thank you， shukran。OK, no problem. Yes. OK， 妈妈正在吃饭呢。啊 ，Thank you， 她让我吃。Thank you. Oh, it's okay. Thank you. 谢谢。shukran。这栋建筑呢是当时的意大利的银行。为什么会被炸得这么严重呢？是因为这儿是之前当地的金库。带大家近距离看一下。这里面也是损毁相当严重了。据说呢，这个银行呢也是当时非洲最早的银行。这里面就是金库了，兄弟们。哇，拉不动啊，太重了。虽然这个战争已经过去了几十年，但是我们看到现在的画面，也能够想到当时那个战争残酷的程度啊。不过讲真的哈，就在厄立特里亚这个国家拍东西还是挺危险的。它的那种危险不是那种你看得见的危险，它是那种无形的危险。因为整个国家它是比较封闭嘛，非洲朝鲜嘛，然后很多地方呢它是不能去，管得比较严，所以小东也就算是稍稍的冒了一下险。其实说到这个埃塞和厄特的关系啊，还是比较微妙的哈。我觉得其实也是西方国家埋的一个雷吧，因为这两个国家本身就有蛮大的一个不同。而当时呢，二战结束之后，联合国呢就把这个厄特并给了埃塞作为联邦国家的一员吧。但是呢，就是他们的民族认同是不一样的。这儿有一幅画，但大概意思呢就是他们独立34周年啊，2024年放弃了 Tours of Liberation。这个纪念碑呢，是他们的总统伊赛亚斯为了纪念在厄特反抗那个埃塞俄比亚独立战争中牺牲的烈士啊列的这样一个碑。这个1020豹式坦克啊，是他们在1978年11月的时候缴获的，这个是1988年缴获的，这都有编号的，坦克795。就在厄立特里亚这段时间啊，我就感觉真的是完全不一样的一个世界，一个国家。就我才知道，原来网络居然对我们的影响这么大。没有网络的话，就感觉像是4年了一样，不知道外面的世界发生什么。所以我的这样一个状态呢，其实也是代表了就是他们厄立特里亚人当地人的一个状态。他们很难知道外面的世界是什么样的，很多一些信息什么的也都是过滤过的。最离谱的一件事情就是，他们这个国家的人办护照很难，然后要出国更难。就他们这边的国民要是要出去的话，
他们必须得要办一个叫做 exit visa 或者是 return visa， 就是我们正常的是去国外要办国外的签证，但他们是出国要办他们出自己国家的签证，所以这个是我觉得特别离谱的。当然，这个离谱的事情还挺多的。咱们到车站了，这个画面真的挺像80、90年代中国的场景啊。这边这一个宣传画也特别有意思，咱也看不懂。这个国家真的就是属于那种计划型体制，票呀什么的也都是计划型的，对游客特别不友好，真的是。他如果说没票，他就不要让我在这儿等，然后呢，他在这儿等了3个小时，说没票。I came yesterday. He said tomorrow. I come at 8 o'clock. If you do like this, nobody comes. No tourists come. You see? Wait. Just wait. Marita horrende sabani. You always tell me wait. Always wait. 然后你问他，他也不解释，就直接这样躲着你，完全不管。现在11点，我8点来的，3个小时，让老师白等3个小时。Later. 在这个厄立特里亚有多么不容易呢？从首都到这个马萨瓦110公里，开车就要开4、5个小时，然后等车要等3个小时，检查出发什么的又要1个小时，总共要花8个小时。至于小钟最后是怎么上车的呢？就是这个绿色衣服的大姐，她把她的车票让给了我，然后我也把钱付给了她，也多给了她一些，所以她女儿抱着呢。在跟他们分享这个小钟的旅行啊，因为他们这边很难看到外面的世界吧。走了27个非洲国家，这是唯一一个让我十分纠结的地方。虽然地处非洲大陆，却像是一座孤岛。整个国家就像活在上个世纪，时间也像停止了一样。物质匮乏，缺水缺电，没有网络，还有那离谱的物价，真的让我分分钟想要逃离。但也正是因为国家封闭没有网络，所以这里的人都特别淳朴，活得也很简单。在厄特的这些天，让人有一种久在繁笼里复得返自然的感觉。如果有机会的话，我想我还会回来。希望通过小钟的这几期视频，大家也能记住，在这个世界上有这样一个国家——厄立特里亚。